Smart 精灵五号，今天是它的预售发布会啊，正式公布了它的预售价格24.5万起，怎么样？这个价格有没有惊喜到你？我们来看一下车，这个车其实我第一眼想到的 Smart 应该是小巧的、灵动的。那精灵一号、精灵三号在我身边都感觉是一个小可爱的存在，但是这台车可以说是颠覆了 Smart 在我心中的印象的一个感觉。因为这台车呢，走的是一个户外的这种比较野性的、硬派一些的风格。那整个尺寸呢，做得更大了，整个 Smart 品牌最大的一个 SUV 车型。而且呢 ，Smart 在它的这个预售发布会上讲啊，这是一个含奔量非常高的一个车型。这个车上你可以看到它这个轮毂其实就非常有点迈巴赫的那个感觉，然后包括整个车的体态，包括它的这个踏板啊，你其实如果你熟悉奔驰的车型，你会发现这个车它跟奔驰的 GLC 非常像。那甚至在尺寸上，它跟这个车呢也是大小差不多的，它只比 GLC 稍微短了一点点。那这个车其实放得很大，轴距已经来到了2.9米，所以它的空间可以说是完全不用担心。虽然它叫 Smart， 但是它真的是非常的 huge， 非常大了啊。之前的 Smart 可能给大家的感觉应该是这种很灵动的一个小车，但你会发现它这次呢把这个车做得相当的丰富，那提供了非常多的一些比较好玩的一些功能。比如说这台车在它的车头位置，它是有一个自带的投影仪的，那这个投影仪是直接被集成在了车头的这个位置，那这儿有一个投影的孔，然后它是可以在户外直接投射 1080p 的视频的。那像它前面的前备舱里面还有一个非常大的前备箱。那这个车呢，车顶你看，其实现在它提供了一个户外的一个车顶平台，那这个车顶平台可以承重240公斤，那相当于三个成年人一家三口躺在上面都没有问题。而且你看它的右侧有侧滑梯，那左侧呢其实还有一个侧挂的储物箱。那比如说我们出去玩的时候，这些装置都可以给我们起到一定的非常实用的一些功能。而且呢，我觉得这些车跟我看起来的是非常不 smart 的原因是，你看 smart 之间都是一些圆润的风格，它现在在圆润之下呢加了一些朋克风格，你看现在加了很多这种圆角矩形的一些东西。其实这是 smart 整个的品牌设计的一些灵魂的东西，它是方中带圆，就是这种给你带一些非常有冲撞感、比较时尚的一些东西。所以呢 ，smart 品牌一直非常深受小姐姐的喜欢。所以我觉得选 smart 的朋友呢，你可以考虑一下它的车友会，一定非常的精彩。而且这一次的 smart 呢，带来了更多山西的东西，我觉得这是它极大的丰富了它的朋友圈。